容，就说哇，军伦学长的表现就是有圈粉到他，表示他很赞，超赞的。韩军伦起跳。犬哥都这么拼命了，我们怎么可以去放弃这一颗球？他必须在5秒之内做出攻击，有效得分。他告诉我们，参加全明星应该是要怎么样？红队目前领先了黄队跟蓝队，在中间就在先发吧。不好意思，犬哥，犬哥，500块，谢谢。这么严格吗？我们一分钟500块。看我刚拍，波哥应该不会这么严格啊。怎么没有？就是有钱的。不会抓卡。哥归犬哥，但还是学弟吧，进。我打电话给犬哥一下。几点呢？喂，敖犬，几点了？我们集合时间几点？敖犬，哎，敖犬哥，那个你在哪里？停车场那个目的地，它附近有一个那个地下停车场，你去找一下。对，好，那我们在那边等你哦。好 ，OK， 犬哥，拜拜。耶！犬哥早 ，Let's go baby。犬哥早，要救，我救，很有活力。不好意思，犬哥，500块，谢谢。这么严格吗？我们一分钟500块。看我刚拍，波哥应该不会这么严格啊。怎么没有？就是有钱的。不会抓卡。来，我在猜想红队、蓝队应该会找跟我年纪差不多的。结果我刚刚猛一问，你知道我们是三只狗吗？我们有属狗，有属狗，有属狗，但我们大他们一轮。嘿，优秀。阿希拉 baby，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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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精彩了，好的，来，好嘞 ，one two three， 阿希拉 baby， 阿希拉 baby， 有点在怀疑，就是制作单位是不是希望节目可以更好看一点，因为现在黄队好像领先很多吧，我们还好 ，OK。然后我就觉得是不是要让就是每一队平均一点，所以才找我啦。然后想说，哎，我在猜想红队、蓝队应该会找跟我年纪差不多的。结果我刚刚猛一问，你知道我们是三只狗吗？我们有属狗，有属狗，有属狗，但我们大他们一轮。我是觉得完了，我是被弄了。然后后来就是我在来之前呢，一直在收集情报。然后因为我的那个棒棒糖队员有来过三位，小绿跟千姐嘛，也跟过那个小杰哥，然后小杰还有王子。然后我来之前呢，我就问他们说，到底全明星运动会好不好玩？他们就说，小绿就说，我建议你们去买保险，不要买醋。我想了一个礼拜，我觉得对，然后又想到一些过去的一些新闻，然后就觉得前面很怕，然后毕竟这个年纪也没有常常大运动了，然后我就跟我妈就说拿那个家宝，我就来了。太扯吧，犬哥开完记者会就来练习，太扯吧。我们要欢迎我们犬哥，你帮他准备了什么？因为我们是黑教。噔噔噔噔噔！我有你们这些黑脚新团员啊！因为我们是黑脚，嘿，优秀！阿希拉 baby 啦，阿希拉 baby， 好了，精彩了，好的，来，好嘞 ，one two three， 阿希拉 baby， 阿希拉 baby， 因为我们是黑甲 ，one two three， 优秀，自我介绍一下，那个我是黄队的鹏哥，我想加入黑甲，而且做个坚定，来，没错，坚定，知道吗？干嘛？做人要坚定啊。坐下，跪着，跪上，到跪着，叫上去，叫上去，叫，哇，是，转正面，好，三、二、一，欢迎加入黑脚，哇 ，yes，